陈奕迅将于今年7月在红馆举行 Essence Live 演唱会，原计划的12场门票一日售罄，前日再加开5场，3个半小时又全部售完，因此 Essence 决定加开到25场，已经打破了他之前2010年18场的记录。采访中 ，Essence 透露，此次歌唱的名称 Live 是旧瓶装新酒。一直想这个演唱会的那个主题，其实想了很久，都我后来没有想到，原来我2006年已经做过一个叫 Get Alive， 但那个是因为我那个时候好像失去了自己的 life， 就所以要 Get Alive， 就找回我的 life， 那就找回了，然后现在找到了，现在找到就我的没有是我怎么看生命，我对生命，因为这个题材太很广泛，对，其实有点开了头就觉得哇，开了个很困难的头，就觉得哇 ，life， 那应该可以很多东西可以讲，因为我歌越来越多，那写的题材都能够讲到生活的某一些某一部分，所以就觉得。Live 是很挺适合的。7年之后再开 Live 演唱会，名字虽同，但意义却完全不一样。这也源于这么多年来 ，Essence 对生活有了更深刻的认识，对生命的看法。想到 Life， 其实对我来说 ，Life 是我看到这个字的时候，我会想到 Love is for everyone。爱是属于所有人的。就是你不会想到这个，第一。到后来我想到一些字，我慢慢写出来，比如说 life， 可是生命里面有什么？有 laughters， 就是笑啊，有欢笑、欢乐。欢乐有 loss， 有失去。对，我们每个人都会经历这些，有失败那些。爱可能就是有一些是 idea， 有一些概念的，或者是有一些一就是一可能就是没有一可能就是 endless， 希望是有一些是 endless 的东西，有或者是有一些事情是 endless， 是永远都会发生，因为不断的在重播这样子重现的。F 可能就是 fun。我觉得这些是生命中很重要的，简单的字或者是 forget。我们可能需要学习忘记一些东西，好的不好的都可能有学习这个，所以其实有想到很多字，所以 Life 其实真的包含很讲的东西是包罗万有，很用心生活才能用心唱歌。陈奕迅每次演唱会都带给大家不一样的惊喜，今次歌唱也不例外。 Essence 破例为自己立下3不规条，不请嘉宾，不说话，不 uncle。但上次演唱会声音沙哑，状态不佳，接下来要连开25场，不知 Essence 是否能顶住压力呢？压力其实说实在的也没有很大的压力，因为我有很好的团队一起帮我去，每一次都有大家都很卖力的去把演唱会就是弄得好，用个非常好的制作，所以当然也是每一次都有改进的地方，那我自己也会，那我自己能够就是保持的可以控制的就是我自己的水准。陈奕迅近日忙于北上，为节目《中国最强音》担任评审，同样身为评审的章子怡被外界质疑不够格， Essence 则大赞子怡可爱又美丽，是个好评委。很困难，我以为是挺容易的，原来真的不简单。尤其是我觉得，我不知道子怡是怎么张子怡，我不知道她有没有那种我那种纠结，因为我觉得她也有纠结，但不是像郑钧老师郑钧、罗大佑老大佑哥跟我三个都是有在台上演出的，有些歌手真的是很难听，真的听不下去，他们不知道，有一些真的不知道，但我跟你说。章子怡，他真的是一个非常好的人，他不忍心，所以他每一次都叫我举，怎么？他真的太不忍心了，举啊，快举啊，蛮可爱的。